小弟不胜酒力，实在是喝不动了。不多说普通话，说陕西话。咱在外地碰到念想的，真不错，又这么有才的。喝来。对，说陕西话。活粥活。活粥活。来来来来。哎呀，慢上。不行了。 兄弟啊，我这游戏啊，可全靠你了。别人根本信不过，什么王谦什么李总，根本都一样。我就冲你的面子，你路费东西我信得过，你只要亲自负责我的项目。来来，合同。我立马给你签合同。好，好，好。美得很，美得很，美得很。来来来，包开来，把酒端起来。哥。 谢谢啊，谢啥呢？保证我虚的，把酒喝了，就真心不真心。来来来来，对，嚯，干，嚯，倒酒。爷，你是我亲爷，我求求你了，实在是喝不动了，你别叫我喝了，得尝鲜。啥？我是你爷？ 仗着杯给万倍倒酒更应该喝了，来来来来，我水，好，端起来。哎，慢上，慢上，慢上。不行了，哥，我到腿坐骑疼啊。不行了。兄弟，等一下，我陪你去。 兄弟，你上厕所呢，咋跑这儿来了？喝酒。哎呀，方总，我实在是醉的不行了，我求你，你马上放了算了，姐呀。你别装了，我数到三，你要再不起来，跟你公司合作，我撤销了。一、二、三。 拿着，活粥活。今天我走，赦免赔军子嘞。怎么没开这个心吗？杯子，你没开这个心吗？怎么还没回来啊？ 不用送了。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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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
Mm.